枸杞是一种很好的养生食材，很多人都喜欢用它泡水喝。枸杞有调节免疫力、延缓衰老、滋补肝肾等功效，对身体大有益处。但是枸杞泡水时要注意3点，要不然相当给身体喂毒。一、不能和温热食物一起吃，因为枸杞本身属于温性食物，如果再和温热食物一起吃，就会加重上火的症状，引起身体不适，对健康有影响。2、感冒发烧不能吃，对于感冒发烧的人，最好也不要吃枸杞，因为枸杞温热身体效果强，如果吃了可能会加重病情。3、糖尿病人不能吃，枸杞中含有很高的糖分，有糖尿病的人如果经常吃的话，容易引起血糖波动，对健康不利。所以大家在吃枸杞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上面这3点，还有要注意用量，不要一次性喝太多，这样才能够起到很好的养生效果。人都以瘦为美，身上稍微有一点肉就想着要减肥。如果想要减肥，大家呀最好不要吃下面3种主食。炒面，炒面是很多人喜欢吃的，不过想要减肥的朋友就尽量不要吃了，因为炒面的热量很高，尤其在炒的时候会加入很多其他的食材，如果经常吃，体重可能不会轻。泡面，泡面是很便捷的一种主食，很多人不爱做饭的时候就会选择吃一些泡面。泡面中含有很高的脂肪和热量，如果想要减肥，最好就不要吃了，小心越吃越胖。肉馅包子，很多人喜欢在早餐的时候吃一些肉馅包子，肉馅包子的热量可是非常高的，吃它堪比喝油。想要减肥的人就不要吃了。现在的人每天工作对着电脑，空闲时间盯着手机，经常会出现视物模糊、眼睛干涩的情况。其实眼睛的健康和肝脏有很大关系，如果肝血不足，双眼得不到滋养，就可能出现问题。所以想要眼睛好，先要养肝。下面教大家一个小动作，这个动作非常简单，就是推我们的两肋，站着、坐着都可以，把双手分别按在左右肋骨间隙处，然后向胸前推搓，等到2个手交叉的时候再返回去，这样反复的推100下。经常推两肋可以帮助增强肝脏功能，有很好的养肝护肝的作用。每天坚持练习，肝脏好了，眼睛也会更健康。除了上面这个小方法外，再给大家推荐一款茶饮——菊花枸杞茶。眼睛不好的朋友也可以每天喝一杯菊花枸杞茶，有很好的养肝明目的功效。现在生活中有很多坏习惯都会导致寿命减短，尤其是早上爱做这3件事，不利于长寿。快看看你占了几个。第一件事，不吃早餐。现在大多数人呢都有不吃早餐的习惯，那长期不吃早餐会使人出现营养不良、免疫力低的情况，而且不利于肠胃健康，从而使人减寿。第二件事，晨起吸烟。大家都知道，吸烟本来就对身体有害，而早上起床吸烟，尤其呢是在空腹的状态下，很容易吸收香烟中的有害物质，刺激支气管，导致各种疾病出现。所以晨起吸烟也会使寿命减短。第3件事，晨起剧烈运动。虽然运动对身体有好处，但是不建议大家早上进行剧烈运动，因为这样不利于心血管健康，对老年人来说容易诱发心脑血管疾病，也可能会让人慢慢减寿。如果你也有上面这3个坏习惯，为了健康，尽快改正吧。日常生活中，我们身体经常会和别人有一些碰触，那这是很正常的。但是呢，要注意有些要害部位最好不要乱碰。第一个地方，后脑勺。我们的后脑勺是非常重要的，可以说呢是生命中枢，但是后脑勺也是很脆弱的，希望大家不要乱碰，如果不小心被碰撞，很可能会有生命危险，所以大家要注意。第二个地方，颈部两侧。在我们颈部两侧有个颈动脉窦，这里是颈动脉搏动最明显的地方，它调控着人体的血压和心率。如果不小心压迫到这里，也可能有致命危险，所以大家也不要乱碰。第3个地方，四肢动脉。我们四肢的动脉也非常的容易受到伤害，如果不注意保护，也会呢危及生命安全，所以大家要注意。不管男人还是女人，上面这3个地方自己尽量少碰，最好也不要让别人乱碰。为了自己的健康，希望大家能够好好的站桩啊！练那玩意儿有啥用啊？哎呀，用处可大了。那你得教教我呗。好嘞，
下面就跟木子来学习一下吧。两脚分开，与肩同宽，双腿微微弯曲，膝盖呀最好不要超过脚尖，两个手臂在胸前环抱，手掌心朝里，手指相对，目视前方，全身放松。一般呢站10分钟左右就行。这个动作呀，对疏通经络、调和气血、锻炼关节有很好的效果哦，很适合年纪大的人练习哦。不过呀，饭前饭后1小时是不宜练习。话说，血不静，百病生。当人过了40岁，血液很容易变粘稠，血管也容易堵塞，影响心血管的健康。那怎么才能保护好自己的血管呢？不妨给血管洗洗澡，可以试试下面这2种食物。黑豆，大家都知道黑豆有很好的补肾作用，其实黑豆还可以生血。黑豆中含有的花青素是一种多酚类物质，有很好的促进血液循环、降低胆固醇的作用。如果经常吃黑豆，不仅可以保护心血管、预防血管堵塞，还有调节内分泌的作用，可以说是很神奇的一种食物了。胡萝卜。胡萝卜在生活中很常见，营养价值也非常高，很多人都喜欢吃。其实胡萝卜也是一种对血管有好处的食物。胡萝卜中含有大量的果胶，可以和汞结合，那经常吃能够降低血液中的汞离子浓度，也能给血管洗洗澡，起到养护血管的作用。只有血管健康，身体才能健康。所以生活中大家要做好血管的保护工作，除了食疗外，还要坚持运动，多做血管操，也能够增强血管弹性，养护血管。一提到尿酸高呀，木子就想到了痛风。那在我身边呀，就有好几个人都被痛风折磨着。平时啊，吃东西都小心翼翼的。你说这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呢？这回遭罪了吧？尿酸高的人啊，虽然得注意饮食，但可以试试下面这3种蔬菜哦，或许能够帮助你促进尿酸排泄，预防痛风。1. 鱼腥草。鱼腥草啊，含有鱼腥草素，有清热利尿、抗菌消炎的作用，经常吃可以促进尿酸排泄，有助预防痛风发作。2. 西芹。西芹中含有大量的维生素、多种矿物质和高纤维，经常吃西芹能够调节嘌呤代谢，加速尿酸排出。若你爱吃的话，或许也能够帮助预防痛风哦。3. 大白菜。大白菜啊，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也能够帮助尿酸排泄，很适合痛风的人。当人到了50岁后，血管会开始老化变硬，如果不好好保养，那么血管就可能出现堵塞，诱发心脑血管疾病。那该怎么保养血管呢？吃饭时要记住2多2少。第一个，多吃降脂食物。50岁以后，如果不想血管堵塞，吃饭时可以多吃一些有降脂功效的食物，比如白菜、芹菜、胡萝卜等，对血管健康有帮助。第二个，多吃含雌激素食物。多吃这类食物可以帮助降低坏胆固醇，也有很好的养护血管的作用。那含雌激素的食物有豆制品、小麦、洋葱等。第三个，少吃盐。人到中年以后要减少食盐的摄入量，如果摄入过多的盐分，很容易导致血压升高，给血管壁增加压力，时间长了对血管健康不利。第四个，少吃高糖食物。生活中也有很多食物属于高糖食物，如果摄入过多，会增加血液粘稠度，也不利于血管的健康。那人到中年以后，记住上面2多2少，可以预防血管堵塞和硬化，让血管保持年轻。现在很多人呢都喜欢保温杯里泡枸杞养生，枸杞呢也确实是好东西，但是啊，除了枸杞，还可以用一些别的东西泡水喝，或许比喝3杯枸杞都好哦。那下面呢，木子就给大家推荐一个吧，那就是蒲公英了。蒲公英啊，是生活中呢经常见到的，它的营养价值很高，其中含有大量的蛋黄素、单坚和红罂素，有很好的清热解毒、养肝明目的作用。那经常用它泡水喝，可以帮助修复受损的肝细胞，降低肝火，还能够增强抵抗力，有益身心健康。那除此之外呢，蒲公英还有养胃止痛的效果偏高，我们要在饮食上注意。甘油三酯高呢，要少吃辛辣刺激的食物。那这类食物啊，不仅能够刺激肠胃，也能够损害血管的健康，使人出现甘油三酯偏高的情况。还有要少吃油炸的食物。
油炸食物里含有大量的脂肪和反式脂肪酸，如果吃多了，也会使甘油三酯升高，影响血管健康。除了少吃两物外，平时还可以多吃点山楂。那山楂里呢含有丰富的类黄酮物质，可以促进身体的新陈代谢，排出体内的毒素和垃圾，对改善甘油三酯含量、养护血管呢也有帮助哦。那好的身体要长期坚持才行哦。少吃什么，多吃什么，你记住了吗？如果你还有什么疑问，可以给木子留言哦。下期见，拜拜。